11月金融数据出来了，数据最怕什么呢？比口罩3年。好，我们就跟3年前来一个大比较。截止到2019年11月底，全国人民一共存款80万亿，那可是存了几十年。可是仅最近3年，大家就存了38万亿，现在一共是118.2万亿，是收入大大增加了，还是内心极度缺乏安全感呢？截止到2019年11月底 ，M2 可以理解成当时社会上所有的钱多少呢？196万亿。3年后的今天，这个数字是264.7万亿，3年增长了35%。但经济活动中的活钱呢？2019年年底56万亿，而现在66.7万亿，3年仅增长19%哈。一比较就可以直观的看出，这3年水放了很多，但并没有让经济有效的活跃哈。我们再看住户贷款。可以明显看出，2019年11月底全部住户贷款54.7万亿，而现在是75.2万亿，但每年的增速都在下降哈，尤其是代表房贷的中长期贷款增速逐年走低。你问问周围的人，是不是贷款的人越来越少，提前还贷的人反而越来越多呢？再叠加11月 CPI 数据哈，可以看出目前最大的问题是消费最大的问题是信心最大的问题是要让百姓相信，我现在有钱，以后也会持续的有钱，而不是单纯的盯着那118万亿的百姓存款大肥肉。